象嘛，那榕橡胶树那个非常的茂盛。老师，你的意思是说橡胶树？对，那简直像一把非常大非常大的，不知道面积多大的那个伞一样。这是活动的学生呢？啊？这是活动的学生呢？那个训导处广播哈、哦、说哈、哦、不能够靠近，而且回去不能够看脸书。回去不能看脸书什么意思？来看这些小孩，你要响应这个活动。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、学校可以做这种事吗？对呀、啊、广播啊，有关系的学生就私底下就去跟他讲。那天有一个学生礼拜六嘛，就看门开了啊，然后我们进去，有一个学生就主动哦来跟我们讲哦，说我们训导室的人哦，每一堂课下课都去我们班啊，每一堂课下课都去我们班讲啊，看看我们有没有靠近这边。是特别的班呢，还是每一班都讲？教室比较靠近。哎，对不起，等一下，我想要进去看看。比较靠近这一边的教室啊。还是你帮我上去？好吧。帮我上去拍好吗？啊，因为没有电了，所以要带着这个。这样。干嘛？就是因为我手拿着这样子，我比较。